他们看到国内外的形势的发展，希望通过立宪来消弭内乱，来消弭这个外患。那么这些人虽然也强调啊，这个清政府这个预备立宪呢，啊，需要一段时间的准备，啊，那么但是他的强调什么呢？要强调这清政府必须要啊，切切实实的以三权分立的原则啊，作为立宪的一个根本的一个标准，啊，就是你离开这个预备立宪，啊，离开这个三权分立，就谈不到什么预备立宪。而且他们还特别强调，啊，清王朝的最高统治者，应该呢身体力行，为天下先，啊，就是你首先要起这个带头表率作用，啊，他们就反复讲说，实行宪政，必当呢始自宫闱。啊，实行宪政就是首先清朝皇帝你就要身体力行。那么他们还讲说清朝廷上下是吧研究宪政啊，那么这个当然很重要啊。他说呢，而皇太后皇上躬亲作则，破除旧习，尤为要中之要。那么他说要求清政府的最高统治者一定要起带头作用啊，从中央朝廷就要实行啊，切切实实的进行这个立宪的一些准备啊。他就批评某些大臣啊，就借口立宪需要准备是吧，而苟且偷安啊，对国家对人民不负责任啊。他们认为这些人是吧，借口立宪要准备是吧，那么这个在很多事情上啊不负责任，让他们认为这些是一个误国之臣啊。那么对于这些人呢，那么进行了批评。那么在清政府还没有确定预备立宪的具体期限的时候，对吧，那么他们就批评清政府各项预备都不够认真啊，不能够处处认真，事事核实。那么他就一种非常急迫的这么一种心情来论述啊，清政府立宪的成败直接就关系到国家的生死存亡啊，就是把这个清政府这个立宪问题啊和国家的生死存亡呢啊紧密联系在一起。他们就深深的以这个清政府需要准备若干年长的时间以这个为忧啊，就感到这个很忧虑啊。清政府在这种在这么一种国内外形势发生急剧变化的情况之下，怎么能够准备十几年呢？啊，就是实际上当时的情况以及当时这个国外的这种国内外的紧急状况，已经使得清政府不可能给你十年的时间来做具体的啊这种准备了啊。那么因此这些人呢是要求清政府啊能够尽快的啊这个提高这个预备立宪的速度。那么当然这个主张迅速啊马上实行君主立宪的人，这部分官员啊，他们也承认中国的国民确确实实是程度低下，对吧？那么这个马上实行立宪啊，那么也会导致有些问题啊。那么但是他们又公开是这样讲啊，他们又讲啊，国民的程度以造就而已高，资格以历练而渐进啊，就是什么呢，就是人们的这种政治觉悟啊，他的政治能力完全可以在预备立宪的过程当中逐渐的加以提高，逐渐加以完善，是吧，程度以造就而已高，资格以历练而渐进。那么他们讲说无论任何事情啊，那么都必定是呢由不完善而渐进于完善。说如果说做什么事情都是想说什么事情我都把它计划得很好是吧，筹备得很完善了然后我再进行啊，说这样的话恐终无举行之期。说做任何事情呢只能够是一边预备一边实行，是吧，在这个预备的过程当中发现有些什么问题去解决什么问题，是吧，如果说你总是讲我要先预备然后再实行，
那么这样势必会办什么事情拖拖拉拉，是吧？年复一年，啊，你这永远没有一个时间，我把这个事情完全都预备好才能够实行，啊，所以说他提出来说，中国老百姓的觉悟是不够高，是吧？有很多事情需要准备，但是这个提高和准备是要在预备力行过程当中逐渐的去完善提高，而不能说我现在先不搞预备力行，是吧？先慢慢的去准备。啊，那么你这样的话呢，没有一个很好的一个目标，清政府这个预备呢就会拖的时间很长。那么因此他们认为啊清政府的预备立宪是吧，不需要延长很长时间啊，十几年不需要啊。他们讲有五年为止啊，筹谋预备足矣啊，所以有五年时间就可以了。因此他们提出来清政府在1911年就要颁布宪法开设议院。那么这是清政府啊在预备立宪之初还没有提出来清政府预备立宪时间要多长，或者有些人提出来要10年15年甚至50年，那么一部分主张立宪的人，主张速行立宪的人说这个时间太长了啊，有5年就够了。那么到了1908年8月啊，清政府宣布啊，他的预备立宪期限是9年。那么清政府宣布这个预备立宪为9年之后，是吧？面对着当时国内外的，是吧？这种形势，面对着汹涌而来的这个反清革命浪潮，是吧？面对着在野立宪派的国会请愿运动，啊，面对着这么一种形势，那么这些主张速行君主立宪的这些官员，啊，那么就再次要求清政府要加快立宪的步伐，啊，说9年时间太长了，啊，要加快这个立宪的这个准备的这个时间。那么他们讲啊，说居今日而言，国会虽在一年犹惧其晚，况至9年？啊，说现在的形势很危急，是吧？就说现在啊，就是讲开国会，说就是一年，虽在一年，一年以后开国会，说这个呢，在我们看来都晚了。啊，何况是9年呢？怎么能够走到九年呢？是吧？就是清政府决定预备立宪时间为9年，他们说这个时间太长了，啊，说一年都不够，一年啊都太晚了，啊，何况9年呢？是吧？还是要求清政府要缩短预备立宪的期限。那么1910年的11月，那么清政府被迫把清政府原来预备立宪期限从9年改为了6年，啊，也就是说。他希望在1913年来召开国会。那么但是这个时候这些主张速行君主立宪的这些官员，那么要求清政府要以更快的速度来改行君主立宪。他们讲他说呀，这个筹备立宪这个事情是事在人为。他说无论是改革官制，还是设立责任内阁，是吧？还是制定议院法、选举法，是吧？还是这个制定宪法，啊，说这些事情，如果呢是缓图之，计3年未必完全，啊，如果说你不着急，是吧？慢慢的去做，你3年时间，就是到1913年，未必能够做得完。啊，他说呢，急图之，随数月亦可阐释，啊，说如果说你抓紧时间去做，啊，那么几个月这个事情就可以完成。那他们是吧？那么就抱怨清政府，啊，说何必尽此区区2年之时间，不与百姓更始耶？啊，说你清政府为什么要吝惜这么2年时间呢？啊，你为什么不可以提前一些来实行君主立宪，来开设国会呢？啊，那么因此他们就提出来，要求清政府在明年，也就是说在1911年就要召开国会。啊，那么这样呢，就表现出了这些人。急于通过立宪消弭内乱的这种紧迫的心情，啊，也就是说清政府统治集团内部的成员围绕着清政府这个预备立宪期限到底应该多长啊，速度的快慢问题，那么也展开了争论啊。关于这个问题呢，我们就讲到这里。下面我们讲第四个问题。那么第四个问题呢，准备讲一下这个清政府啊，这个预备立宪呢为什么从这个9年呢缩改为6年。那么1910年的11月，那么清政府颁布一个上谕，
这个上谕呢，主要是说要缩短清政府预备立宪的这个时间。那么清政府原来预备立宪的时间是九年，那么缩短了之后到底是缩短为几年？那么现代人的这个著作当中啊，对他的这个记载是不一样的，说法是不一样的。那么有很多著作都说清政府把原来的预备立宪期限从九年缩短为五年。你比如讲苑书忆先生啊等人编著的《中国近代史新编》啊，他在下册当中是这样讲，说清政府啊迫不得已允许缩短预备立宪期限，将九年改为五年。那么这是近代史新编当中的一个说法。那么近代中国史稿编写组啊编的一本书叫做《近代中国史稿》啊，在这个下册当中他也是这样讲，说清廷迫不得已允许缩短预备立宪期限，将九年改为五年。那么其他的著作例如像吕良海编著的《中国近代史简明读本》啊，也是这样讲的，说清政府迫不得已答应将预备立宪期限由九年改为五年。那么像这种说法呀还很多，你比如讲像张格飞的啊这个《中国近代史》，陈徐禄的《近代中国八十年》啊，基本上都是说清政府把预备立宪期限从九年改为了五年。那么当然也有个别的著作说清政府呢把这个预备立宪期限从九年呢改为了三年，例如像胡绳的《从鸦片战争到五四运动》，这下册讲说清廷宣布把原定九年的预备立宪期缩短为三年。那么我认为以上这些说法呢都是错误的啊。那么这里边呢还是有些问题，那么我们看一看呢当时的一个基本的历史事实。那么1908年的8月27号啊，清政府呢颁布了一个上谕啊，那么这个上谕当中就规定啊，清政府从1908到1916这个九年期间每一年应该筹备的各种事情啊，就是清政府啊要实行这个预备立宪每年要做什么啊，第一年做什么事情，第二年做什么事情啊，等到九年之后这些事情都做完了，然后开始啊实行这个立宪。那么在这个预备立宪清单当中啊，它是明确的规定啊，从1908年到1916年，这是九年时间。那么清政府颁布了这个预备立宪清单之后，就是九年的预备立宪期限，九年的预备立宪期限之后啊，那么全国各个省的咨议局的这个代表啊，就掀起了一个请愿运动，要求清政府呢尽快的啊来召开国会啊。那么这样呢，从这个1909年11月啊到1911年的这个11月啊，各省咨议局发动了三次大规模的国会请愿运动啊，就要求清政府啊缩短预备立宪期限啊，就是要求清政府啊那么最好能够在宣统三年，也就是1911年以前啊来召开国会啊，就是很多立宪派啊要求清政府呢要尽快的召开国会。那么几乎是与此同时，以东三省总督西凉为代表的那么19名地方的总督、巡抚、将军、都统啊，有19个人也联名上书给清政府，要求清政府在1911年之前召开国会啊，这和在野的立宪派他们的这个政治要求是一样的啊，在野立宪派要求清政府在1911年之前召开国会啊，设立议院。那么以东三省总督西凉啊，两江总督芮成为代表的啊，为首的19个地方的总督巡抚是吧，这些人也是要求清政府在1911年以前召开国会。那么这个19个地方的总督巡抚将军都统是吧，那么在给清政府的这个电报当中就讲说现在的情况呢非常危急啊，叫做危急情形日甚一日。那么这个时候
不但在野的立宪派要求要迅速召开国会，那么地方督府也主张要召开国会，那么清政府在这种多重的政治压力之下啊，就颁布上谕啊，说什么呢？说着缩短为宣统五年实行开设议院啊，就决定呢啊，缩短为宣统五年实行开设议院。宣统五年就是1913年。那么从光绪34年，就是从1908年到宣统五年到1903年一共是6年时间。那么因此清政府预备立宪的时间应该说是从9年缩短为6年。它既不是缩短为5年，也不是缩短为3年。因此这个前面有些著作这种表述呢应该说呢是有它的失误之处的。那么下面我们就要探讨一个问题就是清政府为什么要无视在野立宪派，同时又无视东三省总督西凉为代表的为首的这些地方总督巡抚，要求清政府是吧，在宣统三年，就是1911年召开国会为什么无视他们这种要求而是坚持要在宣统五年1913年才召集国会为什么呢？那我想大概有这么几个原因就是清政府为什么一定要坚持在宣统五年1913年才召开国会，是吧？没有答应立宪派的要求，也没有同意这些地方总督巡抚的这种要求，为什么原因有三个。那么第一个原因就是清政府认为现在中国呢是民智未开财力这个财政又很困难就是财力又不符分布说如果在这个时候清政府这个预备立宪过快过急他说呢，或有欲速不达之欲你是欲速而不达。那么他们讲那么清政府在召开国会之前有很多事情要做，要做准备说这些事情呢是事体重大，头绪纷繁头绪纷繁说这些事情绝对不是1-2年就能够准备好的因此清政府他是讲清政府要想实行这个立宪，那么就必须要做好准备，那么这个准备不是1-2年能够解决问题的，那么就必须要做若干年的准备他说呢，只有到了1913年，就是宣统五年说各种事情各种预备立宪事宜一律完备都做好了到了那个时候才能够召集国会那么这是一个原因清政府认为这个预备立宪需要若干年的时间在宣统三年1911年之前清政府做不好这个准备因此他不同意是吧，再加快这个立宪速度，这是一个原因。那么第二个原因就是在各省代表大规模请愿的这种情况之下。